是你妈借给的夜莺符，可以让人浑水加死过去。你要相信娘亲。云川到底怎么进入的？我绝不能让他得到钥匙，打开入口。你把他给我。你有他的尸体啊？凤云这般狡诈狠毒，我必须比他更狠，才能保一个孩子两全。才会让我带你离开。别垂死挣扎，你逃不掉。我不能死在他们手里。我少夫人有性命之危，少主可用紫莲理针扎入心口，以换少夫人身体。您可否也帮我连理入骨？阿喜爱我之深，而我亦如此。这些便是你所念之人经历的过去。你怎么了？